PC 上多人线上游戏百百款，但是哪一种才可以让玩家们眼睛为之一亮呢？嗯哼，史克威尔艾尼克斯这名字够响亮吧？没错，今天要介绍游戏就是史克威尔艾尼克斯所研发的 PC 多人线上游戏新作哦。究竟是什么样的类型呢？等不及了啦，赶快一起来看看吧！由 Square Enix 所公开的 PC 多人线上游戏新作《Lord of the Million Arena》日前公布实际影片与游戏画面啦。本作是以知名大型机台游戏《红莲之王》为主题，玩家以建立牌组的形式选择要参战的成员，并召唤出不同的使魔来作战。能使用的使魔有人、神、魔、海、不死五种种族，并具有各自的被动与主动技能，让玩家在游戏中有更多的选择与策略可以运用。游戏目前在日本招募 Alpha 测试，并将在2015年开始营运。有兴趣的玩家们不妨多留意一下 Square Enix 的消息喽。Lord of Vermilion Arena。